有多少理想车主还不知道，在我们的后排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可以看这个缝隙有多大，而且和我们地板还是个齐平的状态。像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一旦滚入这个冲喉管道里面，就会产生异响异味。如果到时候产生异响异味了，再想把它清理出来，要把整个地板拆掉，又费时又费地又费钱。所以我们理想新车提维家这款冲喉保护罩一定要给自己的爱车安排上。它背后的话采用了都是3M 胶，4调背胶，咱们直接往上一卡就可以了。装好的效果可以看一下，非常美观贴合，有效避免杂物进入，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我把这款冲喉保护罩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